下来继续来看，屏东有农民来栽种着新的品种白玉莲雾，讲真好食，也毋过无俗，每台斤都要100到120块。因为这个外观真水，讲有民众会买来送礼。这个农民的订单已经排到农历的过年了。另外，这个屏东的特产乌珍珠莲雾，同款嘛是民众送礼第一选择。 你看这个你就可以采了，你看。五零色的色水看起来金骨金骨，农民落地啊培养伊的甜度，目镜果子会当上海气。这是屏东的白玉莲雾，一喙咬落去，口感绵绵绵。老人家是喜欢这个，民众感觉好食，目镜甲头家交关一下。会比较白，然后也比较大颗一点，我们都先各买1斤而已。对，试试看，好吃的话之后再买。 白玉莲雾看起来真水，人客拢会买来送礼。过年要到啊，订单已经排到过了过年前。现在好像要出了100-200斤。今天要100。嘿，那个是一个人订的哦。同款在咧屏东嘛真受到欢迎的特产乌珍珠莲雾，一喙咬落去就 juicy 的。黑珍珠莲雾哦，它水分比较多，比较脆，而且那个莲雾的味道也比较重。土种的那个黑珍珠的话。 头天啊，大概就一般的中等货可以卖到80-90以上。白玉莲雾肉一两面，一斤上济200；乌珍珠莲雾甜度悬，细接搁脆，一斤上济80。两种莲雾拢有因的特色，嘛，互民众过年过节送礼有无同的选择。